武汉肺炎的敏感时刻，咳嗽总是会引起关注，尤其在密闭空间。今天上午就有一个女乘客要搭机前往澎湖，班机还没有起飞，她就不停的咳嗽，旁边的乘客就劝她戴口罩，她也不听，双方就这样吵了起来。最后，航警跟护理师上机帮这个女乘客量体温，一量不得了，37.9度，根本是发烧了。最后，不止这个女乘客被强制下机，机上的其他乘客也得下机，等到这个机舱消毒完毕之后才能再起飞，飞机也因此受到延误。才上飞机又下飞机，这是搞什么飞机呀？跟他坐在一起的没有戴口罩啊，然后两个人就是邻座的人跟他争吵啊，测体温说有37.9度。原本要搭8号早上10点40分从台北飞往澎湖马公的飞机，但其中有一名年轻的女乘客咳嗽咳不停，却没戴口罩。隔壁乘客问她为什么不戴口罩，没想到女乘客说她不想，接着就吵起来了。航警和护理师上飞机一量女乘客体温37.9度，根本发烧了，强制要她下机。戴了2层口罩。对啊，还喷干洗手。是啊，当下有没有觉得很害怕？对啊，就这样，所有乘客也得跟着下飞机，因为这架飞机得全面消毒。虽然这名女乘客说她最近没有出国，但是在疫情紧张的关头，有症状却不戴口罩，真的是造成大家困扰。华视新闻陈能正、罗丽云、陈之雪澎湖报道。